大家好，我是 Peter 汉语的郭老师。今天我们来学习 HSK 四级阅读第二部分语顺排列的问题。语顺排列这个呃试题，呃说难也难，说简单也简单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考察的呢是我们四级必须要掌握的一些内容，比如第一关联词，第二呢就是代词啊指代关系的你我他。 啊，这样那样这样的代词，啊，偶尔呢会出现就是上下文语义连接的问题，啊，有的同学呢也许会有这样的问题，老师，呃、哦，我语顺排列的时候遇到不认识的词怎么办？这个呢一点都不用担心，啊，在四级阅读第二部分余顺排列的时候呢。 一般来说呢，它是不会出现超纲词的。也就是说，超过四级考试大纲的词，即使我们遇到了超纲词，那么这个词对我们进行语顺排列是没有任何影响的啊！我们完全可以忽略这个呃词，明白吗？所以放心吧，啊，跟着我不迷路。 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开始实战练习。啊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道题啊，第一道题，这道题呢一共是三个句子：A 还能扩大知识面；B 我提高汉语水平的方法就是坚持看中文报纸；C。 这样不但能学到很多新的词语，好，一共是三个句子。那么我们现在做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每一个句子它的特点是什么。啊，那么这个就像我们看人一样，每一个人长得都是什么？两只眼睛，一个鼻子，一张嘴。你怎么能记住每个人啊？每个人呢？ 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，对吧？所以每个句子也有它自己的特点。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 A 这个句子。A 这个句子呢，有一个还能，其实呢应该是还这个词。那么还，我们就想它很可能前边应该有一个什么关联词，跟它成对出现的关联词应该是不但还或者不仅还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B。 B 这个啊这个句子，啊，我们看一下主谓宾是什么呢？方法是坚持看中文报纸啊。方法是坚持看中文报纸。好、啊，然后 C 这个句子，在 C 句子最前边有一个这样，这个呢是一个代词。代词出现的时候，前边一定有什么？ 一定已经出现了某个人，出现了某个件事情，或者是某个动作，然后我们才会出现代词，对吧？没有说在文章一开头就出现了代词的，啊，那么这样前边应该有一个什么？就是他做了什么事情，对吧？啊，这样在这有一个关联词，不但能。 好，那么这样我们就非常清楚了。在 C 这儿有一个不但，而 A 这儿有一个还，那么 C 和 A 应该是连在一起的。比如说，不但能这样，还能那样，连接起来就是不但能学到很多新词语，还能扩大知识面。 好，那么 C 和 A 我们就基本上可以确定，他们俩是啊连在一起的。好，那么现在问题呢是 C A B 还是 B C A B 应该在什么位置呢？我们来看一下 C 的前边，刚才我们说了有一个什么代词这样，那么它是不是前面应该有什么事情发生？什么事情呢？ 看 B 的句子，我的方法是坚持看中文报纸，也就是说，看中文报纸这件事情或这个行动，也就是说，我这样做以后有什么样的效果出来了啊？我坚持看中文报纸啊，所以呢，我不但能学到新词语，还能扩大知识面，对吧？是这样的一种关系。 所以这个啊、呃，这三个句子我们排列的时候顺序很明显的就出来了，是什么呀？B C, A、C、A，怎么样？真的很简单，对吧？好，我们接下来看第二个问题。 好，同样这个呢也有三个句子啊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三个句子。A，实际上很多问题的答案都可以从生活中找到。B，课本上的知识并不能解决我们遇到的所有问题。C，但这需要我们用眼睛去发现，用心去总结。好，一共三个句子。 啊，我们看完了。那么现在我们按照刚才的方法，先来看一下每个句子的特点是什么。先看 A 这个句子，A 这个句子呢有一个这个啊，在这儿有一个什么呢？实际上我们要注意这个词。好，然后后边呢，我们找不到什么关联词，它也没有代词，那么我们可以来画一下它的主谓宾。 把、啊、复杂的句子简单化啊，这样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只记个大概就可以。好，那么这个句子主谓宾就是答案，找到对吧？答案找到这个就可以了啊，在这儿什么？从生活中，这个是状语。好，那么这个我们也可以注意一下什么？生活这个词啊。 好，然后 B，课本上的知识并不能解决我们遇到的所有问题。好、啊，同样的，我们找不到什么关联词啊，我们也找不到代词。如果我们所谓的代词呢，那也就是在这里有一个什么，我们啊，有一个我们。好，那么这个句子的主谓宾知识。 不能解决，这样看的比较容易啊。不能解决所有问题，那么哪儿的知识呢？这个是课本上的知识啊，课本上的知识。这样的时候呢，B 和 A 其实有一个什么？其实它有一个对比出来了，什么和什么的对比？对了，生活和课本。 更简单的理解就是什么？我们在书上学的知识和生活上的知识，和实践，啊，就是说实际经验中的知识，啊，好、啊、，C 这个呢有一个关联词但，啊，有一个关联词但，然后代词这，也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是代词这。 需要我们用眼睛去发现，用心去总结。后面呢，我们可以先放一放啊？为什么放一放啊？因为我们要关注的是什么？关联词和代词。好，那么 C 这个句子出现了关联词“但”，这个关联词“但”它呢就是一个转折。那么 C 绝对不可能在第一位的，它应该前边有什么什么什么。 对吧？C 只可能排在第二位或者是第三位，啊，第一绝对不是它的位置，啊。然后 C 但后边还有一个代词这，那么这个这，同样的它也是代词，它到底代的是什么？啊，代的是什么？这需要我们用眼睛去发现，用心去总结这些呢，用眼睛去看。 用心去观察，以后去总结，这是什么书上有的？我们只要用脑子思考就可以，对吧？那么要用眼睛去看的东西，要用心去观察，然后去总结，这个很明显的就是什么生活中的知识，对吧？这样的时候，A 和 C 很有可能就会连在一起，啊，很有可能连在一起。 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很多问题的答案我们都可以从生活中找到，但这需要，所以就是生活中的答案需要我们去看、去观察、总结啊。所以 A 和 C 连在一起啊，这种可能性是有的。然后接下来，实际上，那么用了“实际上”这个词，其实它也是一个什么？ 起连接作用的，啊，连接作用的，什么时候用？实际上前边呢，应该有一个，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想象的或者是什么，呃，我们在呃书本上看到的东西，然后现实是什么样的，后边就说了现实是什么样的，啊，所以实际上是连接前边的一种想象或者是一种假设。 啊，然后实际上以后告诉我们真实情况，对吧？这样的时候，那么实际上之前应该有一种啊假设或者什么情况出来啊，所以 B 是完全可以的。课本上的知识并不能解决我们遇到的所有问题。那么实际上很多问题的答案可以从生活中找到。 单，这需要我们用眼睛去发现，用心去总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对不对呢？对了，B、A、C。你答对了吗？好，今天我们就实战练习两道题啊。以后呢，我们会接着。 啊，不断的给大家啊推出这样的练习题，啊，我们练习做的越多啊，那么我们就越有自信啊，然后对这个问题我们就可以了如指掌，对吧？啊，完全有把握啊，见到这个题我们一点都不担心，是吧？好，啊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儿。 嗯，希望我的呃视频对你有所帮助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，祝大家 HSK 考试成功。